参加《我是歌手》，我觉得这是我人生中最大的一个挑战。我百分之百把我所有的心血都放在这个舞台上。Coco 也会看《我是歌手》这个节目吗？当然啦，我非常喜欢看这个节目，所以我来了。Real，I'm here。Oh, so cool. 好奇好奇，什么东西都要看一下，摸一下，感受这个舞台。我自己在看这个节目的时候，我都很享受。我在想象，如果自己有机会参加的话，我会做一些什么。现在真的是实现了，我真的是站在这个舞台，我想享受这个舞台。台下的观众对我的欢呼声，我真的很感动，差点哭出来那一刻，我觉得，哎呀。然后呢，安静下来准备要唱的时候，听到自己的心跳声，那时候就开始，快要发生了，我要比赛了，我要比赛了。我参加《我是歌手》，我做了一些我从来没想象我可以做的事。我非常在乎这个舞台，我在这个舞台，我一定挑选一些就是非常有难度的。我每一次都是希望我可以做得更好一些。如果我没有这样做的话，我没有办法 respect myself， 因为我最大的对手就是我自己，我永远是在挑战自己。说过我要做20岁的自己，结果你今天做了个18岁的自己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减了2岁，不要脸的。把他团队的造型师叫过来一下。哦，头发毛毛了。嗯，那是我的天线。因为赛制或者淘汰而妥协的话，那就不是口红。妥协是什么？妥协就是脱鞋子。白头发都当起。这藏起来了，哪里有，明明是纯白。就染个金头发就让你看不到白头发。你还真敢说呀。这个就是我的晚餐，爱的猪体验。过年过节呢，就是要有一些过年的气氛。新的一年呢，事业有成，金银满屋。今天要来包饺子，你要教我这个饺子哦。这是我第一次尝试包饺子，也不知道有谁敢吃这个啊！我要做一个特大的素菜汉堡，中西合璧。哎，这个一看就知道是我做的了。哇哦！莲藕呢，就是每一年一定要吃，而且我非常非常喜欢的。哎呦，我最重要的东西没做呀！干嘛呢？哎，没事，我以为会太好了，炸到周围都是。近一点，来。能吃啊？能吃。那好吃，好吃。Harry， 海鲜 ，Come over。You guys try it。Right, it's good, right? See, see, hey, 你会讲中文呢？跟大家说好，大家好。你好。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。这个就是我刚刚说的我的最爱。干嘛拿刀子像杀人一样的？这个真的非常好吃的东西。对，这样子啊，像这样。今天很开心呢，一家人这样子变成一块儿啊，对，一家人变成一块儿，这是个好事。Hey, Brucey Goosey, for you to try. Seriously? This is the rice cake. Okay. It's very good. It looks delicious. 在这个节目里面呢，真的是我做过我觉得最有挑战性的东西，怕自己做不好，
可是我就觉得我就是要用这个害怕变成一个力量，我一定要冲过这些难关。我觉得唱歌不是一个凭力气的事情，音乐本身就是像一个药一样，它是可以治疗灵魂的东西。音乐是没有年纪的，所以这一次来到这个舞台呢，想证明给自己看，就是我还是有这个活力，我还是对音乐那种热爱从来没有少过，我还要继续唱下去。